在韩城徒步织一颗爱心，一步一个脚印，送给我的生活大志。20年风雨同舟，从一无所有到现在的身无分文。嘿，老铁，今生我陪你走完，致我们的20周年。动车站转乘地铁至奋起路站，闭口出步行15分钟到西湖圣团闸亭。这里是今天爱心线的起点，也是终点。北岸这座是宝石山，现在我们现宝石山的宝书塔出发。到达宝石山照相，从光岳庙昭宗祠牌坊右转上宝石山，到达宝书塔。这里可以俯瞰西湖、断桥与白堤。这里是整座宝石山的导览图，我们现在在中间这个位置。这边过来现在人就少多了，刚才那边人太多了，给我都整不会了。一路上驴友还是非常多的。下山左转走西峡岭。这里是我国第一部宪法武士宪法历史资料陈列馆，前面这条是西湖畔的北山街，往左是岳王庙岳飞纪念馆，我们往右去往下一站杭州植物园。北山街路口没有斑马线，从曙光人行地道横穿至马路对面，从人行地道上来后右拐，沿路直行约3分钟就到了杭州植物园。从这里穿过去，从西湖龙井茶园上临汾山，右侧是浙大的玉泉校区，也是我的母校。曾经志在四方少年，羡慕南飞的雁，羡慕南飞的雁。各自奔前程的身影，匆匆渐行渐远。左转进入西山游步道，这里开始与西湖徒步线路标义线短暂重合。这里有个指示牌，我们继续沿西山游步道往北高峰方向上来。我感觉我今天有可能走不完了，现在已经3点半了，才走了8个公里。还有13个公里左右要走，等全部走完的话，天已经很黑了。这里开始沿着土坡下山了。下山了，我们往白乐桥灵隐寺方向，继续往灵隐寺方向。来到这边，游客明显就多起来了。穿过灵鹫神行牌坊，前面就是灵隐寺，可以在微信小程序上提前预约，当日是预约不了的，我就是个例子。注意一下这个位置，刚才走过头了，从这里左转上来，路口上来左拐。我们接下来爬月桂峰，这里是穿不过去的，走过来大概20-30米左右，在这个位置。前面这个路口左拐过来，我们开始上月桂峰了。左转进入西山游步道，又下山了。双峰路路口右拐，沿马路一直走。前面要穿过这条隧道了，五老峰隧道。哇塞，还有1个多公里啊！从等花开花园餐厅边上上九药山，这段路线再次与标义线重合的，开始上九药山了。到达九药阁右拐下山，此处是俯瞰西湖、苏堤、雷峰塔的绝佳位置。看一下，那边就是雷峰塔了。刚才还黑漆漆的，现在突然灯一下子就亮起来了。下山了，
从路口右拐过来。这里是南山路雷峰塔景区，往前面路口过马路便是西湖了。现在开始，我们沿着西湖边一路逛回起点圣坛杂亭。那片笑声让我想起我的那些话。